琳达，看爸爸今天这新发型怎么样？感觉？爸爸，你怎么把胡子刮了？你像一个扭蛋啊？你像一个扭蛋。扭蛋？对。以前不像鸡蛋，现在成扭蛋了。我这胡子一刮，老铁们，你瞅瞅多紧身。你说爸爸这有胡子好看还是没胡子好看了？啊？有胡子好看，妈妈也好看。妈妈也好看。对，妈妈喜欢你的胡子。你喜欢爸爸的胡子吗？喜欢。这每天都说我显得比我媳妇儿年龄大，我这么一整媳妇儿，我这小鲜肉了。你看。没有，老公，想多了你。咋的？我这理完发不胡子一刮，多年轻呢。崔姐这马上36周了，媳妇儿，能不能老公先回趟国，回国待1个星期，然后来了之后，你38周生正好，行吗？不是我选择什么时候生，他这就选择的什么时候出生，对吧？对啊。如果你敢走，我老三就选择我在路上，他就没事，我打个车去也没事，老公。哎呀，这不是回国有事儿吗？老铁们，你说我还回去吗？